大家好，我是虎克网的小张老师。今天这节课主要为大家讲解 SketchUp 模型制作初始屋顶花园，其中重点是屋顶花园设计的基本原则，难点是设计的注意事项。素材和原文件可以在视频的右侧点击黄色按钮下载。接下来我们开始学习 SketchUp 模型制作初始屋顶花园。首先我们来看一下屋顶花园的含义。屋顶花园顾名思义，在屋顶与绿化的形式来修建花园。那么屋顶花园有什么作用呢？屋顶花园它不但可以降温隔热，效果优良，而且还能够美化环境，净化空气，改善我们局部的小气候，还能丰富城市的景观，补偿建筑物占用的绿化地面，提高城市的绿化覆盖率，是一种非常值得大力推广的环保形式。同时呢，屋顶花园有什么重要性？它对于增加城市绿地的面积，改善人类生存的环境空间，改善城市的高楼，有非常大的一个改善作用。下面通过一个小的案例来为大家讲解屋顶花园的重要性。近年来，日本为了缓解都市热岛效应，节约能源，改善空气质量，一直致力于屋顶花园技术的研发和推广。在05年，日本全国的屋顶绿化施工面积达到2000年的2倍，桥面绿化至少达到了2000年的13倍。有数据显示，在过去的10年里，东京的平均气温升高了 3.5 摄氏度，绿化的屋顶比未绿化的屋顶温度降低 20%。 打一个比方，如果日本的所有建筑的屋顶都进行绿化，因少开空调而节约的电能足够开一个核电站。可见屋顶花园的重要性确实不一般呢。下面带领大家看一些屋顶花园的图片资料。屋顶花园在设计过程中也要遵循几个原则。第一个，绿化要以低成本低养护为原则。第二项，植物的制尘能力和控温能力要强。第三项，尽量达到植物种类的多样化，绿化层次的丰富。第四项，要有一定的生态效果。总结一下，就是经济实用性、安全持续性、美观环保性三个重要的特点。屋顶花园在设计施工过程中也要遵守一定的注意事项。第一项，有些房屋顶部需要整体铺设瓷砖，但很多地方它已经出现了隆起、破损或者是脱落的现象，露出了下面的防水层，失去了对防水层的保护作用，而且散乱不美观。第二项，防护的围栏要安于墙的上方，从景观角度的出发，要注意防护围栏的一个样式、安装手法还有安装的范围。第三项，还要注意空调等设备也要有围栏进行一个分隔，并且要留有一定的检修通道，方便我们工作人员进行一个检修。第四项，一定要分析屋面荷载和梁柱分布情况，以确保建筑荷载安全为前提进行景观设计，辅助的使用一些固定种植池和一些可移动的容器，保证在现有空间范围内以及荷载限制条件下绿化形式的丰富性。下一项，屋顶花园植物的选择。第一个，要选择容易移植、耐修剪、耐粗放管理、生长缓慢的植物。第二项，要选择一个抗风性好、耐旱耐高温的一个植物。第三项，要选择须根发达的植物，
不要选择根系穿刺性比较强的植物，为什么呢？因为这样可以防止植物根系穿透建筑的防水层。第四项，要遵循一个植物共生的原则，遵循植物多样性和共生原则，以生长特性和观赏价值相对稳定、控温能力较强的本地植物和引种成功的植物为主，不要采用这种外地植物和引种失败的植物。第五项，要优先选择抗污性强、可耐收、吸收滞留有害气体和污染物质的植物。以上几点就是大家需要注意的屋顶花园植物的选择。好了，我们本节 SketchUp 模型制作初始屋顶花园就讲解完成，我们下节课再见。学设计上虎课网。